满了，4条还是5条啊？我们应该拿一个那个人家那个篮子过来，然后弄一篮起来。有很多粉丝说要用篮子试一下，我试一下看行不行。太重了，拉不了。这石头太重了，还是这个瓶子好用啊。它进桶了没？没有。哎，丢了，丢了，过来看看。颜色不一样了，把它放了吗？这么难得。我说我们把那金色的鱼放掉了，它可以满足我们的愿望。你想想看，你要什么？进，应该是小条的，那小条的它飞了，算了。这捞5条。哎呀，我们挑些小的放了，这些小的也没有肉吃。